来了，客官。今日主打红茶。叮铃铃，万圣节到了，不给糖就捣乱。但在今年，一个给糖也捣乱的家伙重返荧幕，大家有没有猜到是谁呢？没错，就是那个出场自带 BGM 的男人，迈克尔·迈尔斯。今天小新和大家一起看经典杀人魔电影的最新续作，也是本系列的第12集《月光光心慌慌杀戮》。没有看过前11集解说的小伙伴，欢迎在小新频道内回顾，小新已经帮大家整理好播放列表了哦。故事延续上一部《月光光心慌慌》2018的结尾部分，警察霍金斯倒在血泊之中，而正要回家寻找艾丽森的卡梅隆正好从此地经过，及时发现了他。霍金斯情绪激动，鲜血直流，最终喃喃自语，他必须死。这个他不是别人，正是杀人魔迈克尔。霍金斯回光返照般回忆起40年前1978年，迈克尔被困精神病院15年之久，万圣节逃离后便在哈登菲尔德小镇残害三名青少年，而后年轻的霍金斯奉命搜查抓捕他，街上空荡荡，两人迎面相遇，枪声威胁并没能让迈克尔停下脚步，随即消失在眼前，只留下带着血迹的脚印。同时几名同事听到枪声支援过来，四人分为两队寻找迈克尔。六岁的迈克尔用一把水果刀残害了姐姐，而后手攥凶器直瞪瞪望着天空。被送入精神病院后的他经常凝视窗外，似乎在观望整个小镇。另外一边，警察通知小朋友立马回家，随后被欺负的朗尼快步跑回家，却在中途摔倒在地。正当他想爬起来时，那白色面具杀人魔竟出现在他身后。可下一秒，朗尼被霍金斯二人叫醒，眼前的白色面具杀人魔早已消失，他不管不顾地飞速逃离。随后霍金斯二人当即便认出一旁正是迈尔斯老宅，两人缓缓走近，殊不知已经被暗处的迈克尔盯上。昏暗室内亮起两把手电，谨慎如斯，两人小心翼翼地检查房间。老大在二楼的房间发现脚印，他好奇地站在迈克尔脚印上。当他正感慨着这座小镇的无趣，迈克尔突然从一侧冲出，将不知所措的老大死死抵在墙上。霍金斯循声赶来支援，他举起手枪试图威胁迈克尔，可迈克尔却丝毫不在意，霍金斯只好开枪，却在惊慌中失手打中了老大。也许是被他如此乐于助人的行为所感动，迈克尔淡定离去，留下惊魂未定的霍金斯。好在这时警察大部队及时赶来支援，虽然抓到了恐怖杀人魔，却痛失一名好友，霍金斯十分自责，这一夜注定给他留下深深的遗憾。院落里迈克尔已经被重重包围，但他却若无其事地站在其中，仿佛在目睹着小镇里好戏的登场。2018年又是一年万圣夜，不知哈登菲尔德小镇居民能否安稳睡个好觉。灯红酒绿的酒吧里，曾被牢狱保护过的男孩汤米、女孩林赛，曾迎面遇见迈克尔的朗尼，如今都已经长大成人，还有幸存者卢米斯的护士齐聚一堂。虽然他们都曾从迈克尔手中逃出，可那晚的阴影却挥之不去，时常因为担心迈克尔回归而惴惴不安。听到这些可怖的事情，柜台下的听诊男和性感女立马制止了他们，就连拿酒时吧台小哥也提起迈克尔事件。可见哈登菲尔德小镇一直笼罩在这层阴影之下。随后为了纪念遇难者，汤米走上舞台发表演讲，向大家一一介绍了迈克尔事件幸存者，希望大家不要恐惧，勇敢抵抗恶魔，共同举杯致敬勇敢对抗恶魔的劳瑞。此时劳瑞刚死里逃生，本以为已经将迈克尔的噩梦就此终结，但消防车的声音却悄然响起，可劳瑞能做的只有怒吼。劳瑞家中已经被熊熊大火环绕，几名消防员兵分几路灭火，其中一名消防员脚下地板破裂掉入地下室，只见迈克尔完好无损赫然出现。不顾消防员无助的呼喊，迈克尔举起铁镐无情地落在他脸上，霎时间脸变成了血洞。闻声赶来的同事伸出手想要救他，殊不知恶魔之手正伸向自己，一声尖叫响彻天际，尽管注定不平凡。迈克尔从火海中完好走出，高压水枪能浇灭房屋的火焰，却无法抑制迈克尔心中的怒火。即使消防员拿着斧头和电锯防身，却也不敌久经沙场的老干部，一个个倒在了迈克尔的铁镐下。瞬间，鲜血和熊熊大火交相辉映，杀人机器迈克尔又回来了。另一边，在医生的极力救援下，终于将劳瑞从死神手中争夺回来。而女儿凯伦和外孙女艾丽森从未经历过如此血腥之事，两人都还沉浸在恐惧和不安中。这时凯伦才明白母亲劳瑞的良苦用心，
一夜之间，爸爸身亡，外婆身受重伤，年轻的艾莉森沉浸在无限悲伤之中。凯伦轻声安慰，逝去的会永远陪着我们。劳瑞邻居家里，这对老夫妇被消防车声音吵醒，正想浪漫的来顿宵夜时，却突然发现有人进入了家中。正当进入卫生间开灯查看时，迈克尔果断碾碎灯管，霎时间电火花肆虐。惊恐的男人冷静地锁上门，让妻子立马报警，可迈克尔丝毫不给喘息的机会，一记经典破窗，伸出恶魔之手抓住男人的头，疯狂地将其撞向窗户，而后又给男人来了个脖颈穿刺。老妇人惊恐万分，拿着酒瓶失控尖叫，男人被扔向窗户外，大声呼喊妻子快跑，可迈克尔怎会让他们逃离魔爪。走进客厅，步步逼近，老妇人见逃跑不成，便拿起一把刀防卫。猎物越惊慌害怕，迈克尔就越从容，他平静地走过去，取下灯管敲碎，冷漠地走进老妇人，将灯管插入喉管，他欣赏着血腥的画作，享受此时的快感。随即男人担心地呼唤老妇人，似乎见不得别人家庭圆满。迈克尔走到鲜血喷涌的男人面前，无情地将他拖到客厅，一把把刀子冰冷地落在男人身上。酒吧里气氛相当热闹融洽，汤米等人对危险到来浑然不知，众人打作一团攀谈起来，一通电话打破了宁静。卡梅隆颤抖着声音求助爸爸朗尼，朗尼这才得知今夜镇上又发生惨案。卡梅隆发现霍金斯后急忙报了警，大屠杀现场极为残忍血腥，警方快速发布紧急通知，随即酒吧里安静了下来，目光齐聚，电视紧急播报被哈顿菲尔德一条街道发现四具尸体，已经处于高度戒备状态。事发街道正是听诊男两人所居住的地方，目前尚不清楚是否与走失的两位精神病患者有关。尽管小镇试图忘记那段恐怖的历史，可历史再度重演，面对街道许多人遇害，听诊男当即结账和性感女离开，众人不知所措。汤米明白能打破哈顿菲尔德镇平静的只有那个男人迈克尔。听着男和性感女离开酒吧，他忘记拿东西折返回去，性感女独自上车，只见后座有不明物体，他误以为是迈克尔，慌忙求救酒吧里的人，众人纷纷拿起武器，汤米最为坚定，他一定要除掉迈克尔。可当他攻击车子时，车子却冲向人群，众人慌乱逃窜，转角处车子发生了车祸，可里面的人已经消失了，那人正是走失的精神病患者。虽然是一场乌龙，但汤米等人认为就是迈克尔，他们更加坚定今晚邪恶灭亡。时光荏苒，迈尔斯老宅已经有了新主人，闷骚男和衬衫男准备共享宵夜。此时门铃声响起，长发女孩声称他们玩不给糖就捣蛋游戏，从衬衫男家中讨的糖果袋都骗自己姐姐误食，口吐鲜血倒地。善良的衬衫男两人急忙跑出来查看，但屋门却被诡异的关闭，吐血倒地的女孩突然起身大叫，屋内走出一个骷髅头男孩，成功吓到两人，三个小孩子甚是开心。闷骚男气急败坏，利用迈克尔的事情成功吓跑三人，劳瑞成功逃脱死神的手心，但老友霍金斯却伤痕累累出现在医院。随后警察来到医院，找到凯伦和艾莉森做笔录，两人言语如出一辙，医生致命于对迈克尔的研究，但迈克尔找到劳瑞，但好在三人齐心协力，恶魔葬身于火海。可警官传来不幸的消息，迈克尔还活着，凯伦和爱丽丝瞬间魂飞魄散，再次陷入惊慌。此时卡梅隆来到医院找爱丽丝加入小队，为了解决迈克尔，摆脱这40年来的噩梦，今晚邪恶灭亡计划正式开始。而一旁的凯伦情绪崩溃，要求警察家访，他不允许爱丽森和劳瑞陷入危险之中，他们失败了，他希望爱丽森面对现实。凯伦命令爱丽森回到病房，迈克尔总会找到这里，他的目标就是劳瑞。可爱丽森接受不了恶魔存活于世，偷偷留下一把武器给外婆，趁母亲凯伦不注意偷偷溜了出去。汤米和朗尼准备好武器，万事俱备，只欠东风。一行人赶来组成猎杀恶魔小队，艾丽森也匆匆赶来挑选武器，大家势必要解决这40年来的阴霾。接下来几人分头行动，不过在小仙看来，这样无异于给迈克尔送人头。果不其然，林赛这组人首先遇难，他下车提醒长发女孩快回家，却没想到迈克尔就站在自己的车子后面，他手拿血淋淋的面具，长发女孩认出那是同伴的面具，两人赶忙逃离。此时迈克尔转身快速爬向车顶，拿着血淋淋的白色面具吸引目光，护士神经紧绷，声响之处皆被射中，但正中迈克尔轨迹，所有车窗都被打破，后座两人惊恐万分，想要从车里逃出。
趁其不备，迈克尔一把扯住护士的头发，听着男及时割断头发救了他。本以为这次还能如以前一般顺利逃生，但枪却没了子弹。迈克尔冷漠走近，刀子如雨滴般落在护士身上。听诊男心急如焚，拿起听诊器勒住他的脖子，但迈克尔却毫无痛感，转头利落地戳向听诊男的眼睛。而后性感女拿着枪步步逼近迈克尔，气势十足，但是被轻松反杀。此时聪明的林赛准备好武器，出其不意抡向迈克尔的头颅。杀人魔岂能容忍别人这么对待他，狠狠掐住林赛，将他抵在车上。而他也不甘示弱，要摘下迈克尔的面具，正好戳中他的软肋。林赛趁机疯狂逃跑，迈克从容不迫地跟随其后，可林赛却在一处河流旁没了踪影。原来他正躲藏在暗处，大气都不敢喘。世界安静，只剩下迈克尔沉重的呼吸声和脚步声。而后汤米赶来现场，却已为时已晚，车内血迹斑斑，却不见尸体。正好遇上了朗尼三人，几人慌忙走到公园之中寻找。听诊男和性感女的尸体被精心摆放，护士的尸体就挂在铁链之上，三人分别都戴上了奇怪的面具，场面可谓是惨不忍睹和说不出的诡异。这便是迈克尔奉上的万圣节惊喜，几人大受震惊，更加坚定想要解决迈克尔。而身受重伤的林赛则被几人救下，虽逃过一劫，但阴影难以磨灭。汤米鼓励大家重新振作，勇敢面对心中的恐惧。医院里，劳瑞终于醒了过来，而凯伦二人也发现艾丽森不见了，他只好谎称艾丽森出去散心。40多年的阴影终于彻底解决，劳瑞情绪十分激动，向凯伦分享着喜悦。但他不知道迈克尔又回来了，从熊熊大火中活了过来。此时霍金斯也被安排进他的病房，遇见昔日故友还是以前的心上人，劳瑞说出了自己的心声，回忆起以前的美好，他还向霍金斯分享迈克尔消失的喜悦。殊不知所有人正深陷于对迈克尔的恐惧之中。此时汤米也来到了医院，恰巧被封锁起来，愤怒的他鼓动大家的情绪，召集大家今夜一定要处决迈克尔。众人乱作一团，警察也无能为力。而后情绪激动的汤米不顾凯伦制止，冲入病房，讲出了那个不争的事实，迈克尔还活着。接到如此噩耗，劳瑞即使重病在床也还是充满斗志，仿佛这一辈子都在为这件事做准备。 We always fight. 汤米也听从他的命令，继续加入战斗。女儿凯伦想要阻止劳瑞，那么周密的计划都失败了，更何况如今手无寸铁。可劳瑞不听劝，拔掉所有管子，心力交瘁的他想和迈克尔同归于尽。Let him come for me. 病房外，之前从精神病院跑出的病人出现，而在电视上，大家早已见过他的照片。无辜的他想向大家求救，但却被当成杀人魔迈克尔，愤怒冲昏了头脑。汤米和人们蜂拥而至，没人听到劳瑞无助的呼喊。新伤加旧伤，绝望的劳瑞被扶回病床，人们失去理智，如同一群疯牛，他们的恐惧化为愤怒。即使凯伦想要救那名无辜者，却也无济于事。人们拿着工具砸破门的玻璃，最后那名无辜的精神病患者砸破窗户翻过去，一跃而下，身体瞬间化为肉泥，肢体全部碎裂。病房里，劳瑞责怪自己将厄运带来小镇，可霍金斯坦白，那天晚上本可以解决迈克尔，但他却沉浸在自己的遗憾中，制止了卢米斯消灭迈克尔。这时他才明白，迈克尔心中只有无尽的邪恶，现在就是劳瑞亲手解决迈克尔的时候。衬衫男和闷骚男甜蜜观影，一连串的敲门声传来，可他们误以为还是调皮的小孩子，没有过多的加以防备。当衬衫男发现后门带血的大手掌印，他们才意识到危险的到来。两人整装待发，拿起刀子兵分两路，走一步喊两声，谨慎地查看着屋内。正当闷骚男来到了卧室时，误以为来人躺在床底，但迈克尔却从背后悄然出现，来了个出其不意。刀子戳向了闷骚男的胳肢窝，又翻转身体，用手捏爆了眼睛，眼球和眼眶分了家，以血洗面。尖叫声传到楼下，衬衫男心急如焚，拿刀冲了上去，留下的只有一具冰冷的尸体，而迈克尔恶魔般的背影就在眼前。衬衫男颤颤巍巍地说出，你已经回家了，迈克尔。随后一声尖叫打破夜的寂静，人们意识到迈克尔将他们变成了怪物。每个人心中各有感慨，或遗憾，或无助。霍金斯遗憾自己失手杀死了同事，无助的劳瑞想要找到迈克尔，可霍金斯一席话点醒了他，你
医生致命于对麦克尔的研究，他执意要带麦克尔找到劳瑞，还打晕了在场的霍金斯。可没人知道麦克尔究竟为什么杀人。从六岁时起，他就与正常人不同，内心只有纯粹的邪恶。霍金斯觉得在麦克尔心里可能只想要一样东西。朗尼三人在医院外，他了解麦克尔此时一定在家中。 He creeps, he kills, he goes home。来到迈尔斯老宅，朗尼决定独自入虎穴，可他的一举一动早已落入麦克尔眼中，等待他的也不过是死亡。一声巨响，艾丽森二人走进屋内，他们害怕地喘着粗气，打开柜门后却是虚惊一场。楼上传来惬意的音乐，而一旁正是衬衫男和闷骚男的尸体。多愁善感的艾丽森拔出了他身体里的刀，卡梅隆则到一旁的房间仔细查看，固然害怕，但他依然在寻找父亲。天花板上鲜血滴落，而那正是他父亲的鲜血。来不及赶上，迈克尔径直冲出，死死将卡梅隆抵在墙上，慌乱之中一枪未中。冰冷的厨刀插入身体中，艾丽森闻声赶来，启动战斗状态。枪虽未命中，但却刀刀插入迈克尔身上，而后他被无情地扔下了楼梯。迈克尔听到两人亲昵的呼唤，似乎更加愤怒，踩碎了卡梅隆的手，把他的头不停撞向楼梯间隙，而后来了个360度旋转，向艾丽森以示威风。这一次迈克尔没有给他还手的机会，可被赶来的凯伦偷袭，铁耙戳穿了迈克尔的背部，失去理智的凯伦狠狠地踩向他的脑袋，脱下他的面具，可迈克尔仍如同毫发无伤般站起。凯伦用面具和曾经的姐姐激怒他，引蛇出洞，只见面具被扔在路中央。原来镇民们早已全副武装要解决他。迈克尔淡定如初，重新戴上面具，但他们人多势众，迈克尔很快便处于下风，棍棒刀枪不断落在他身上，如同他杀死别人一般。迈克尔被趴在地上，想用颤抖的手再举起厨刀已是奢望。卡伦愤怒地在他脖颈补上最后一刀，可没人知道迈克尔并非血肉之躯，人们心中的恐惧越大，他就会越强大，蛮力解决不了迈克尔身上的诅咒。由于警官举枪时的恐惧又为迈克尔注入了能量，他又展开一场血腥杀戮，在场镇民无一幸免，鲜血染红地面，局势逆转，大家犹如人间炼狱。迈克尔用汤米为自己特制的武器终结了他的生命。而在迈尔斯老宅楼下，凯伦似乎看到了那个站立在窗边凝望小镇的六岁迈克尔再次出现，他便走了上去，可没想到迈克尔又出现在他背后，刀刀命中他的身体，凯伦倒在血泊之中。而医院里的劳瑞似乎感知到了这一切的发生，两人同时凝望着窗外，如同多年前的对视般。这场对决还远未结束。月光光心慌慌杀戮于2021年上映，相信很多小伙伴已经期待已久，应该可以排上心目中的21世纪砍杀电影榜。这一部完全成为了迈克尔的疯狂个人秀，大屠杀血浆足够，实在过瘾。本片到最后一反猎人和猎物的角色，来了一场力量悬殊的较量。本以为镇民人多势众，但迈克尔在经历过这么多磨难还未死去，可想而知他非血肉之躯，就是一个不死不灭的杀人魔鬼。而正是因为他的未知杀人动机，他才会成为人们内心的恐惧。不过这部续集恐怖片中的 bug 也没有避免，比如性感女拿着手枪逃了出去，当自己男友死于迈克尔之手，才从远处开枪，并且一枪未中。片中这样的剧情比比皆是，但这也不难理解，毕竟就算中枪又如何，更何况这类电影中杀人魔才是隐形中的主角。不知道今天带来的电影还合不合你的胃口呢？如果喜欢的话，一定记得帮小青点个赞哦。好啦，小青分是要打烊了，你们的鼓励是小青坚持不懈的动力，我们下期不见不散了，爱你们。